天办公室来了一个，把门搬进去。OK。大家伙，哇，新玩具啊！这老公没有用了的，在那里讲风凉话。隆重介绍，这个是即将成为我们新家的电视机 ，LG OLED Evo C3。没有错了，就是这台价值的 LG OLED 电视机。关于新家这件事，其实很多人不知道，我跟阿 Ken 已经是买了家的，但是两年了，我们都还没有搬进去，最近才心血来潮，想要动工。然后因为我们的 office 呢，一直以来都是用的这个 LG C2 的，我们真是太喜欢了。我们新家，我们都决定用回 LG 了，我们选的是这个65寸的。于是我和老板开始动手组装，这也太夸张了，屏幕面板就一台手机的厚度。原来人家是这样子打直，他只拿出来然后抬的。哦，这个材质是真的很好很好，摸上去很有质感，有条纹的。就装一台电视机，手也受伤，脚也受伤。这是重点，这台 LG C3 它用了这个叫做 Alpha 9 Gen 6 AI 4K 处理器，所以它的画质哦，跟它的音质哦是大大提升了的。外形上面呢，其实跟我上一台的 LG C2 真是没有什么太大不同。我讲它的音质跟画质是另外一个 level 了嘛，而且它也是有几个尺寸可以选呐、啊，有48、55、65、77、83。然后加上我的新家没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其实65寸对我们来讲是很大了的。新家 house tour 过段时间上了，你们就懂了。它的边边呐、啊，超级薄，超窄边框，边角这边还有一点小弧度的。它的每一个边角的位置都做了一个圆润的设计，保证不会割到手，这样子很碎的。它接口真是很多一下，只是 HDMI 啊。就已经有四个了，就如果你是要连很多 device 或者是玩 game 的，好像 Nintendo 啊、Xbox 啊、PS5 啊，你就可以插这，所以你只是用 remote 去换 HDMI 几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还有一个 Internet LAN cable port， 然后这个 mini DP 还有三个123 USB 口。现在我就要讲一下为什么我那么想 LG 电视机的原因，它的 screen 用的是 LG OLED Evo 技术，就是因为它的黑和人家家的黑是不同 level 的，所以你看到它的黑真的是很真实。很融入的感觉。那 OLED 为什么会这样好呢？因为它采用的是自体发光科技，简单来讲它就是完全没有背光，黑暗色调的场景就会更加深邃。配上它用了这个 Dolby Vision 加 Dolby Atmos 很逼真的色彩，很逼真的画质，还有这个360度的立体影像，用来看戏真的是很爽的。然后它的分辨率 4K Ultra HD 120Hz 刷新率，所以如果你拿来看那种运动型的节目啊，篮球啊、乒乓啊、足球等等的，它就不会有拖延，它就是很顺畅的。Flash setting, clarity， 然后你就可以调下面这个 True Motion 点下去，然后换去 Smooth Movement。就卡这个 Smooth Movement 了之后哦，任何的运动比赛就变得很流畅。很自然，没有拖延。所以如果你是常常玩 game 的话，你们就可以开这个 game optimizer， 它会调暗一点，没有那么伤眼睛的感觉。它只要你玩 game 会玩很长时间。应该是，我觉得它有一点点改变。加上它本身呢就已经有 PUV 护眼认证了，所以你对久了眼睛其实也没有这样累了。然后还有一点很方便的就是哦，它用的这个是 webOS 23，基本上哦，你要看的戏的那个 software 啦，你要什么有什么，全部在我这边了。你看有一个怪怪的 logo 在这边，这个就是 LG 独家的 Magic Remote。你看到中间这边有一个圆圆的东西吗？就好像滑鼠中间的 scroll 可以当滑鼠用，摇晃遥控器就可以指哪打哪。最关键的是，滑动的时候 icon 还会变形。正常打字我们是一粒一粒的，但是它不用，我直接反手就是一个滑行输入。这个 remote control 真的很好用，之前 C2 的时候已经吓到朋友一下了，我觉得这个我要再放在家里面再吓我的朋友。当然你不想动手，你可以语音控制了。 Open Netflix。 OK, I'll go to Netflix app. It's quiet. 音量控制也是洒洒水了。 Turn volume to 50。太大声了，很大声咩？50很大声咩？顺便给大家讲一下，其实我跟阿 Ken 哦是很喜欢看戏的人来的，我们希望我们新家哦到时候可以 enjoy 看戏的 moment， 所以这个是 LG 的扫把 SC9S 没错，然后它里面呢还有一个 subwoofer 是一起来的，这个扫把跟我们的 LG C3 电视机是 perfect matching， 看到吗？他们放在一起就是。所以看戏会很 enjoy 的，像我给你们看看那个感觉。然后还有这个 wall bracket， 这个东西放了之后，它可以让你更正确的知道这个
烧巴跟木夫要放在什么位置才可以最佳的发挥它的功能？电视机。开烧巴。这是我们装了 woofer 之后那个震动感，这也是震动了，震出来的会。你看啊，它这边上面有三个 speaker， 一、二、三，上面三个喇叭是往天花板反射声音，前面就往观众们打过去。这三个 speaker 都是 Dolby Atmos 音效的，然后 Dolby Atmos 是360环绕音，那 speaker 声音一打上去，就好像那个声音真的是从后面出来的感觉，我也要很享受啊。除了配跟电视机之外，其实也是可以配跟我们的 Spotify 或者是 AirPlay。AirPlay 也可以直接投屏到电视机上。新电视 LG C3 已经开箱完毕了啦，反正呢我自己个人是真的很喜欢 LG 的电视机，我就觉得它那个 quality 哦，你很明显可以 feel 得到，而且很多地方哦很精致很细腻，你是感受得到的，然后它也有蛮多尺寸可以选，然后它画面又可以 personalize， 它的视觉效果还有音响也是，只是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价格是有比较贵啦，比较适合有 budget 的人的，但是啊你们听过了哦，你们在听比较普通的电视机啊，你真的 feel 到那个差别是很大的，回不去啊，回不去。反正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下 test 一下那个感受啦。然后我现在已经很迫不及待等我的新家好了，等我就把这台电视机放进我们的新家了，但是我还没有告诉我们的 interior design， 你该去死他。